这么小，连个门面都没有。你留意过这些看似不起眼的街头小吃吗？这哪是年糕，这是……你知道哪些是他们心中的明星小吃吗？小林煎饼很有名气的，好吧？我们在台湾已经开了17年了。发现了什么叫长脚面。今天陶醉上海就带大家去搜罗这些街头巷尾的明星小吃。手机打开帮您分我，大家好，我是陈兰，欢迎收看松下电器陶醉上海。生活在上海呢，我觉得我们还是很有口福的，因为不管是大街小巷，还是角角落落，甚至是一些犄角旮旯里面，都会有很多你意想不到的美食。有些你从来没有发现过，但是一旦你去发掘之后，你一定会欲罢不能。所以今天陶醉上海就给你看到的是上海10家隐藏在那些角角落落里面的小吃，我们也请到了黄老师。黄老师，我知道也很爱吃啊。这个嘴比较馋。我们先去看看榜单上面有哪些，一会儿我们再来看到。在上海有这样的一些街头小吃，他们没有店面，没有招牌，甚至没有固定的营业时间，但只要你吃过一次，那滋味那口感就会让你久久难忘。东西很好吃的，味道好极了，很麻烦。有人还会为了它不远千里冒着风吹日晒赶来排队。我就是看到人家排队嘛，我也来排来看看。我同事逼着我来买，我没办法。天天有些应该不如不要堵塞。老师傅做了30多年的葱油饼，有何秘诀让人流连忘返？他说生日礼物就要吃这里的葱油饼。全上海只此一家的台湾臭豆腐吃法又有什么特别？这个长相其貌不扬的小吃，为何能在城隍庙迅速窜红？小林煎饼很有名气的。还有这弄堂深处看似普通的汤面有何等魅力，引人专程开保时捷前来品尝。今天的节目我们将带着你去搜寻那些走过路过绝对不能错过的明星小吃。走去哪里？我拜托，早上6点半，冷不冷的要死，干嘛？我跟你讲，昨天晚上我根据线人通报，今天在这里有一家非常好吃的葱油饼店，所以我今天一定要叫你去。大清早就会吃个葱油饼，6点半好不好？我跟你讲，排队很长了，快点快点快点！看到没？就是这边的阿大葱油饼。阿大葱油饼这名字有点奇怪哦。10名阿大葱油饼，这么小，连个门面都没有，就这么小一个门，你还带我过来吃？可是你没有闻到味道，真的非常非常香啊。哦，这倒是蛮香的啊。走，赶紧排队吃。这一个葱油饼至于吗？那么多人排队？陈兰，我告诉你，这队排的还不算长呢，要是再晚来一点或是周末过来的话，队伍都会挤到马路上去呢，那你就是来了恐怕也吃不到啊。这里的葱油饼全是老板阿大30多年如一日纯手工做出来的，一般20分钟出一锅，一锅也就只有20个，可是很多顾客一买就是几十个，所以想买这里的葱油饼等上几个小时也不足为奇。每天上班路过这里，看看人少了我就进来买两个吃，排着人多我不进来的，排好长时间了有。他们都说好吃我就过来买了呀。那你是开车过来的吗？对的呢，开车开车。你要买多少？我本来想买20个的，但是我上班来不及的，多了6个我就买6个了。我是一个同学叫我来买的。同学叫你过来买，为什么呢？今天他生日，他说生日礼物就要吃这里的葱油饼。哇，是这里的葱油饼太牛了，还是这里的顾客太疯狂了呢？先别急，等我们的美食特派员尝了再说。真的不错啊。对啊，没骗你吧？这个有点出乎我意料啊，里面的葱很厚实，而且这个香味是融入到了面粉的每一根细胞当中。对啊，而且我觉得就是它那个就是面粉的味道就是特别的纯正，而且会让你觉得就是粗粮那种很营养的感觉会有在里面。今天算是被你们两位给赚到了，这上海滩还能吃到这样的葱油饼，算是你们两位的福气呀。老板阿大做葱油饼已经有30多年了，这做的可是地地道道的老上海口味。知道这里的葱油饼为什么这么好吃吗？从做面团开始，老板就亲力亲为，把面擀到最好，用猪油代替一般的油，撒上大把的葱，再放上些特制的肉米。
这个葱油饼的厚实程度，相信你在外面是没有看到过的吧。这样的饼一锅只有20个，阿大把饼的两面都煎黄之后呢，还有一个步骤，就是要放到炉子里再烘一下，一次也就只能烘上10个，不过这等的时间还是值得的。这香喷喷的饼，你吃了一次绝对想吃第二次。第十名，阿大葱油饼，30年老手艺，烘出地道上海味。不胜同学，这可是你第一次跟陈兰合作哦，搜罗美食你可要下点功夫呢。哎，你这又是带陈兰去哪儿呢？不会又找到了什么好吃的吧？到底是什么好吃的，让涂胜这么迫不及待的非要把陈兰拉过来吃呢？年糕坛，年糕坛，没错吧？哦，这个倒是，说实话，这个多少年没吃这个东西了。第九名，虹口年糕团。哦，原来是年糕团呀，这可是我们小时候吃的早点啊，现在已经很少看到了。不过在四川北路这里，我们惊奇地发现了这家专门做年糕团的店，看上去很低调，做的可都是老顾客的生意呢。哎呀，侬哪搿搭买年糕啊？搿年糕侬老早吃过伐？吃过，小辰光吃过。小辰光吃伐？我呢，我56岁了嘛。哦，天天来吗？我是到这个路过搭就过来，我是到三明堂。老食客都吃了这么多年，想必味道还是不减当年吧。在尝之前，我先来介绍一下。这年糕团有点像吃饭团，不同的是它外面包裹的是一层软软糯糯的年糕，当中加一根油条，有甜的跟咸的两种口味，甜的是芝麻馅的，咸的是雪菜笋丝馅的。哦，太好了，很 Q 对不对？这是我吃过弹性最好的年糕，这哪是年糕，这是这个芝麻糖，很好吃，特别甜，然后配上这个油条，这是私饭团，你说最正宗的私饭团，只是它外面用了最 Q 的年糕来做。那再来尝尝这个咸味的吧。看到没，这里面的是雪菜，然后师傅说呢里面还有冬笋，然后我感觉呢这个菜呢是非常的脆，但是这个年糕呢非常的 Q。哇，看你们吃的这么香，我都忍不住要流口水了。第九名，虹口年糕团，街头难觅的童年回忆。你吃过油条吗？吃过呀。啊，你知道油条怎么状况下最好吃？周立波说吃前面两个头。这鸡鸡对不对？对啊，就是刚炸出的油条是很好吃。嗯，那是。对吧？可是问题是隔夜油条你怎么吃？我知道，红烧。红烧。就加酱油炒嘛，是不是这样子？哎呀，我已经 out 了，你们怎么吃啊？你还要加酱油炒，多费事儿啊！油条是油炸出来的，你别告诉我你在吃饱油。对，你怎么办呢？拿剪刀把油条咔咔咔咔咔，老油条嘛，咔咔咔咔，软的软，硬的硬，脆的脆，软的软，就已经半干了，哒哒哒哒剪成小段，往小羊铁锅里一扔，倒一点开水，弄一点什么呢？紫菜。菜呢就虾米皮，扔进去，水只要一热一滚，油也出来了，紫菜或者虾米粉往里一搁，然后拿这个做道汤，汤做个菜吃泡呗。对对对，可这么或者蘸白馒头。我在上海某一家的素菜馆里面吃过这个东西，然后我吃的时候觉得特别香，旁边有很多年纪比我大的人很不屑一顾，他们觉得这个用上海叫油条酱油汤。哎，对对对，油条酱油汤，不搁一点油的。第八名继续爆榜，老北京绿豆饼，这家店的人气是一天高过一天，每次我走过我都以为是排队买火车票的。然后再往下看，第七名是好好栗子，这家的东西大家都说价格也好，很实惠，然后味道也非常的不错。继续往后看，第六名巧玲炸鸡，这家店的老板你知道的非常嚣张，但是美食的味道也是很嚣张啊。再往下看，第五名彭浦第一粥庄，传说中的是平价粥王。那么排行榜当中还有哪些，我们继续去看到。你们两位心情真好，逛到城隍庙里来了。不过这里可是吃喝玩乐样样俱全，从古玩到最新奇的玩意儿都让大家兴趣十足。不过我们的任务可不是逛街哦，
我们可要找出隐藏在这里最特别的明星小吃。哎，小朋友好像都很爱吃这个。刚刚是我买的，我买了给他们吃，然后他们觉得好吃。哦，是吗？那您怎么会找到这家店的呢？小林煎饼很有名气的，好吧？很有名气。哎，很有名气的。星期六、星期天的话是队伍排得很长的。所以看那么多小朋友都很爱吃这个，我们要找到这家店才可以。对，这帮小朋友吃的东西引起了我们极大的好奇。好了，就是它了。我们决定搜出这家店。第四名，小林煎饼。找到了，小林煎饼。煎饼，对，这个小朋友说话一般不会骗人，小朋友说好吃的肯定好吃。然后刚才小朋友到小林煎饼来吃的好像不是煎饼，是这边的就这个吧，吊钟烧。对，我觉得吊钟烧看上去还蛮可爱的，就像一个吊钟嘛。对对对，而且是以前古代的编钟的样子，而且还有牛奶口味，牛奶提拉米苏。提拉米苏会是我最喜欢的。来看一下，来看一下，我觉得有点像当当当当当当当提拉米苏的馅儿，然后但是我觉得这个感觉有点像巧克力啊。哎，对，我也觉得外面像巧克力，味道也有一点点像，但你仔细闻会发现不是。嗯，就你看上去，那我告诉你啊，里面看起来是白色的，但是你真的有吃到咖啡的味道。对对对，提拉米苏当中最好吃的就是有一点点巧克力，一点点咖啡的那种味道。是不是？而且我觉得这个就是说，因为是热的，给人感觉会特别的，就在这个季节啊，吃起来会比较舒服，对不对？哇，这个小小的长得像钟一样的东西就是吊钟烧的。你别看它个儿小，知道它为什么这么好吃吗？它里面的内馅是用纯牛奶下去做的，然后饼皮也就是用那种进口的奶粉啊，还有一些高级的鸡蛋下去做，然后口味非常的特殊。这里的吊钟烧还有牛奶和提拉米苏两种口味，因为两种口味各有不同，模具需要更换和清洗，所以这次陈兰他们碰巧吃到的就是这里限量版的提拉米苏口味。就像老板所说的，这里所用的料从饼皮到内馅全部都是纯正的牛奶、鸡蛋和奶粉制作出来的哦，所以制作出来的吊钟烧口感醇厚，奶香浓郁。另外要告诉你的是，吊钟烧要趁热吃才最好吃。当然你还可以尝尝这里的煎饼，也都是现场制作的哦，可爱的图案，各种不同的样式和口味，还有亲民的价格，也都吸引了很多的顾客。第四名，小林煎饼，城隍庙小吃界的新宠。其实我们平时吃过很多特别特别大店的东西之后，你的味觉会回归到当年路边摊的味道。那么黄老师，现在你刚才拧灯弄来，我再去，你还敢吃路边摊吗？就是去偏比较偏一点的，认不出我的。吴江路的已经不敢去了。吴江路不敢去了。嗯，原来上戏旁边有一个烧烤很好。嗯。当然这个烧烤都很泛泛，它最吸引我的倒不是烧烤，倒是它那个汤。哦。烧烤还带汤、啊、而这个汤很有意思，就放在小砂锅里煮的、嗯、有一样原料呢是大家都会用到，嗯，油条。又是油条，我看出来你对油条情有独钟，非常偏爱。这个油条就能让你就能让你吃到那种感觉，就是我之前说的做酱油油条汤的那种。嗯嗯嗯嗯。那上海还有哪些好吃的，我们继续去看到我们的榜单。第三名，玉桂人甜品店。这家甜品店来头可不小，店虽然不大，可是却受过很多名人的追捧哦，吃过的人都极力推荐，这样的店怎么少得了我们的美食特派员呢？芋头肯定吃过、啊、但是这样的芋头吃过吗？我觉得看上去有点不像芋头。是、啊、我这个料真的很足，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大豆，这个叫金属，这个是芋头，这个我暂时还不知道什么东西，然后这个是冰激凌。陈兰同学点的是这里最具杀伤力的甜品大芋丸一号，里面有芋 Q、 金属、红豆、嫩仙草、珍珠和冰激凌球，好多的品种让陈兰是大饱口福啊。而涂胜同学点的是这里的芋 Q 牛奶冰，好大的一碗，全部都是 QQ 的芋丸，加上炼乳的香浓口感，嗯，很 Q。 然后呢，说实话我真的吃不出，就是说我吃不出芋头的味道，我咬下去的时候呢就不像是芋头，但是我吃出来的味道呢会是芋头的味道，一点不假。这芋丸实在是太 Q 了呢，想知道它为什么这么好吃吗？我们来问一下这里的老板吧。
我们在台湾已经开了17年的店，那来中国大陆的原物料，我们很辛苦的在这边找到所有的原物料，那这边所有的原物料都是中国大陆生产的，那因为我们自己研发了很久，2年多，到现在我觉得已经找到最棒的味道，所以我们现在在这边做的很多上海朋友都很开心很喜欢。没想到老板实在是太热情了，知道我们这次拍的是街头小吃，就极力向我们推荐了一家，说可以吃到台湾最正宗的臭豆腐，那我们就去搜罗一下吧。第三名，玉桂人甜品店，名人大爱的明星小吃。对面也没有，要不然就这家。先看一下怎么样？太不像了吧！门口这北京片皮鸭，还有老鸭粉丝汤。老鸭粉丝汤是上海特色的。这也不算是上海特色，这算哪儿的特色？这是老板吗？你不像吧？这也不是顾客。是这样啊，我听说他们这儿是台湾美食，我一点台湾味都没有感觉到。臭豆腐就是。对，这是你点的，这是台湾比较地道的臭豆腐，是台湾的臭豆腐对吧？对对对。第二名，阿锦面线臭豆腐。兜了好大一圈，这臭豆腐可真不容易找啊。老板说的阿州面线已经变成了现在的阿锦面线了，要不是我们进去问了一下，真不敢相信这个外面卖着烤鸭的店竟然能吃到我国宝岛台湾最正宗的臭豆腐。没吃过这样的臭豆腐啊。对啊，很香哎。它而且边上还配这个白菜。你们两位啊，一看就知道没有吃过这台湾最地道的臭豆腐了。在吃这个臭豆腐，一定会把这个泡菜旁边这个泡菜这是泡菜，不好意思，我刚刚说成了白菜。不，那个把那个泡菜塞到那个豆腐里面，这个吗？这个要放到里面。对对对对，把它塞进去呢，这样子一口把它咬下去，直接吃，那口感很好的。原来是这样吃的，你们两位不做好功课就来了，赶紧说一下这口感吧。对，融合了豆腐的那种脆嫩，加那个这个泡菜的脆，真的很口感特别好，而且味道特别的好。但这个很好吃，是因为这个泡菜我去了韩国这么多次，但不是韩国那种泡菜，但是它是也是有腌制过的泡菜，它这口味会很淡，然后加在臭豆腐里面的时候，这个酱汁其实很浓，加在里面正好是有过掉它那个油的味道。听说这浸泡臭豆腐的水啊是可以直接喝的，而且原料也是从宝岛台湾直接运过来的，你们两位真是有口福啊。北京时间10:15，我们现在所在的是赵州路的济南路路口。没错，我跟你说过有家店吗？对啊，你跟我说的。我真找不到啊，有一家面店说是只有晚上这个时候才开，就是哪去？你带我来，你居然找不到。只是朋友来吃过，他说隐藏得很深，我们去看看啊。那边有人，他们是不是在等？我们问问看啊。这边很多人。对啊，不好意思，问一下，这个你们在等什么？长脚面啊。长脚面就是在这里。我说的那一家。哦，你上哪哪里来的面馆啊？连名字都没有。在里面，在哪里？哦，这里有一个这个长脚汤面。哦，第一名长脚汤面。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长脚汤面吗？没有门面，没有招牌，也没有具体的地址，就开在这样一个小小的弄堂里，竟然引来了这么多四面八方的顾客前来排队等候，究竟是什么样的面啊？这么大牌，让那么多人不远千里专程来吃。更不可思议的是，我们还发现弄堂口停了不少名车。小锅的声音。17点，边上的人家都睡觉了。哇！哦，这个面是煮好了是吗？这就是长脚面吗？哇！我们看到了。老板娘很干练哦。对啊。这应该是老板。发现了什么叫长脚面，给大家看一下，看一下，看一下。知道这为什么叫长脚汤面吗？因为老板是长脚，哈哈，原来这面是因老板而得名的。所谓的长脚汤面，指的就是这个面。
那这面到底有什么特别的，让我们的顾客这么的欲罢不能呢？我吃了三年了。三年？你怎么第一次怎么会知道这里的？朋友介绍。你是朋友介绍？是我们是百度出来的。上海好吃的夜宵，然后这个就查出来了，真的啊，就过来了。哦，然后一吃就吃了三年。老板，这个是我的吧？哦，行，图书人呢，给我拿个凳子过来呀！等，跟上，哪找那么牛？谢，我先吃了。Okay. 你等会儿，然后那碗是你的。老板讲了，搿搭西药喝汤，就整个炖起来好了。我趁苦力呀！你要苦？我要苦力呀！我老灵啊，老灵啊，老灵啊！说到这个汤，可是老板多年不传的秘密哦。加上少许猪油，口感啊比骨头汤炖出来的还要香浓。别看它做法简单，添加的东西看似也很平常，可就是这普普通通的青菜肉丝面却能